海日出，我伫立在窗口潮起潮落，是我自亲的忧愁，茫茫大海。为什么有这多思绪，人生苦短，亲人在天涯，皱起眉头面天空，我的泪水直流滚滚红尘，我难与亲人相守，世间多少离别的苦与愁，伴随我走过春夏冬秋。虽然厅堂辉煌，居室宽敞明亮，怎么也比不上故乡的茅房，那里有我亲人的四季欢畅，那里有我儿时的蝴蝶挂娘，那里有我青春的许多梦想，那里有我日夜守望的原江，伴随我走过呀。春夏秋冬，我是一位远嫁可怜的姑娘，守着异乡的月亮泪水，只叹漫漫人生，有谁温暖我的心房，漫漫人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